首歌叫《滚》啊，这首歌比较有来头。这首歌，写给一个曾经大概半年前就是给我给整破防了的一位男性。这位男性他现在已经不在美国了，就是大家也不认识，就没有关系。但是就是所以趁机会骂骂他。这首歌叫《滚》，然后就。具体发生了什么其实听完歌你们就明白了，反正就是这男的不是什么好人。希望他能听见。来个屁。为什么不想跟我谈恋爱，我猜了又猜，猜了又猜，想不明白。我左思右想，好想主动去问你一面。你说我不是不想，而是不能，你明白吗？为什么他们给你发的图片穿的都好凉快？为什么你不谈恋爱，喝醉却要表白？一边说着还怕我